是我花了2天的时间把它做出来的一颗卤鸡蛋，把它切开来看一下里面。可以说是非常的入味了，里面的蛋白都已经渗透进去了，非常的入味。我这里有一个鸵鸟蛋，非常大的一个鸵鸟蛋，所以呢，我今天就要用卤鸡蛋的方法来卤这个鸵鸟蛋，把这个鸵鸟蛋卤成一个巨大的黑蛋。这个鸵鸟蛋凉水下锅，把它给煮熟，我们再放3个鸡蛋进去一起煮，等下有个对比，就给它先煮半个小时吧。我刚刚又问了一下卖家，卖家说要水开以后煮1个小时，才有可能把这个鸵鸟蛋煮熟。接下来的这一步就非常的关键了，我们要把它的壳给去了，就希望这一步不要翻车。如果能完整的把它壳给去了，就基本上成功了一半了。哇，这壳这么硬的吗？哇，这里裂了，希望只是壳裂了，里面的蛋清没有裂掉。可以哦，我们要小心翼翼的把它给打开。哦。有些地方裂了。好，这个鸵鸟蛋我已经放到冷水里了。这是刚刚煮了3个鸡蛋，一起下去吧。八角、香叶、桂皮下去，老抽来1点，再来1点，生抽来1点。盐来1点，茶叶稍微来1点。那么现在就可以开始卤它了。等下这个水煮开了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个鸵鸟蛋捞出来，然后风干，吹干了以后放进去继续煮，再捞出来吹干，这样重复6次，然后再放在那个汤汁里面浸泡1个晚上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我觉得这样做出来的鸵鸟蛋应该就会比较好吃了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成品。我们先尝一下这个裂开的蛋白啊，看看这个是什么味道。说实话跟鸡蛋没有什么区别，就是鸡蛋白的味道。唯一一点不一样的就是它比较厚。第一次煮开以后，我们就把它给捞出来。哇，3个鸡蛋也捞出来，然后用吹风机把这个鸡蛋表面的水分给它吹干。那么第一次吹干以后，它的颜色是这样的。记住这个颜色，它等一下会越来越黑。下锅继续煮半个小时。好了，那么现在是第2次了，桃泥味又上线了。小伙子要什么发型啊？刚刚捞出来的时候散架了，这个是蛋黄，这2个是蛋白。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成品。直接翻车，看样子这鸵鸟蛋这么大个是真的不好卤啊。这个蛋白已经卤了一些了，正在慢慢侵入进去。就我觉得这样应该还是不怎么好吃的，我们就将错就错吧，进去，这个超大的鸵鸟蛋黄就放进去继续卤着，看看这个卤出来会不会特别好吃。看来我这个托尼老师手艺还是不到位啊，形状不重要，关键是味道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鸵鸟蛋已经是卤好了。这个鸵鸟蛋的蛋白，说实话卤的还是比较成功的。哦，还可以啊，试一下。已经完全入味了。然后鸵鸟蛋蛋白吃起来呢，就感觉比普通的鸡蛋它会更散一点。虽然说卤的已经非常入味了，但是我觉得口感还是不太好。这个鸡蛋卤的也还是比较成功的。好，那么再来试一下这个卤的这个鸵鸟蛋蛋黄，试一下。哇！我感觉我在吃馒头。鸵鸟蛋的蛋黄它居然是白色的，就这玩意儿，你不告诉我它是蛋黄，我真不知道它是什么。这个蛋黄吃起来就感觉跟吃鸡蛋的蛋白一样。真的就像一坨巨大的蛋白一样，大的蛋就是不一样，这个蛋黄都跟蛋白一样。不得不说，还是这个卤的鸡蛋好吃。
它这个鸵鸟蛋的蛋黄吃起来呢，也就感觉它完全不像是蛋黄，吃起来没有那种沙拉的口感，这种口感就感觉是介于鸡蛋的蛋黄和蛋白之间的口感。好了，那么这个卤